大家好，我是可可酒精。大家好，我是可可酒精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可可酒精。这一次我们要来挑战不一样的东西，就是吃鱼果子系列。网络上非常有名的，可以做出很神奇的东西，而且那个东西还可以吃。无法想象，就你做出来是明明看起来很咸的拉面，明明看起来很咸的水饺，吃进嘴里竟然是甜的。这也是可可第一次玩治愈果子系列的东西，那我们就开始吧。那首先要准备一杯水，我一定要不让你破杯，所以要准备能喝的水，还有碗盘，还蛮像装拉面的碗，有没有？嗯，装拉面的碗盖是长这样的。欸，还有要准备美工刀以及剪刀，用刀子的时候一定要小心。这治愈果子系列其实台湾也买得到，有一次我在逛那个饶河吗逛的时候，然后就看到有人在卖这个，我觉得真的很好玩，其实我也很想玩一下。好，那我们已经准备好了这些东西，我们要开始了。顺利的把它打开了。我们拿出来了，真的很像拉面的包装。酷，上面会有一点点中文字啊，就是告诉你里面这些是什么，其他都是日本籍，都日本籍，我用跨楼。OK， 现在有了这个叉子，应该是吃完以后可以剔牙使用的叉子，哦不，这是牙签，吃完以后可以用来剔牙的牙签放旁边，以及好像是软糖吧，软软软的，就是要靠着它做出各种神奇的东西，饺子就是从它来的，也是可以单吃的，就是单吃完你就没有水饺了。模具就是这个要切割，用的时候要小心。拉面粉、汤汁、水饺里面的馅料，没有错，馅料，这个也是拿来使用的。先打开这个白色的正方形，来喽！打开以后就放到嘴里。哦，没有了，没有了，没有了。这是海煮的味道。要先，这里有两个圈圈，有没有？两个圈圈放在这个圈圈上面。好丑，我用的好丑。Tamoko 吗 ？Tamoko 还 Tamoko 是蛋哦。一个好像是要做成蛋，另外一个要做成鱼轮，那叫鱼轮吗？鱼板啊，鱼板，鱼轮，圆形的，两个圆形的大小在里面，剩下两个都要做水饺，把它分一半。好 ，OK， 站在中间，使用你的，这叫什么？魔法之力，滚！把它压扁。正常啊，你会用的很漂亮的一个圆形，可是因为我不大正常，所以我的圆形没那么漂亮。然后我们的第一个饼皮用好了，我们的第一块饼皮，接下来第二块饼皮。我们现在第二块饼皮也拿出来了，噔噔，接下来这里就要把它剪开了，因为我们的水饺皮是要靠这个模具把它做出来的。剪剪剪剪剪剪剪，剪完这个其实也会有点刺啊，大家要小心哦。那我们现在要来包水饺了，我们一样把它放在这上面，压一压这个。靠它旁边的痕迹，让我们饺子的形状比较出来。好，我们的料，这个，这闻起来有毒，这闻起来就是有一种酸酸的感觉，跳跳糖的那样感觉。里面有小小的东西倒进去，哦，好可爱哦。好，我们现在倒了满满的料，因为我是很好的商人，所以我的料都会包比较多。把料放在上面，猪肉馅，这猪肉馅。有毒，来用起来，用起来，用起来，水饺用起来，耶，好了，掉的满桌都是，我果然是一个好老板，做的好像是被人家咬过的，没关系，一样是可爱的水饺，那我们就放到我们可爱的盘子上面，第二颗饺子。怎么没什么绿豆了？绿豆好可爱哦！老板的料快没了，噗，完成了可爱的饺子。好，接下来是做鸡蛋以及鱼板，这里有鸡蛋的那个模板，然后另外一个是放在我们的鱼板这边，用你的大拇哥压扁它。好，那我们就把它压在这边，以后就把它丢在旁边。接下来这里要加汤汁，我们的汤汁应该是这个，对，这个比较黑的这一包，从旁边剪好了，这样比较快。这个它这边会有一个线，在这个线，你看它里面呢会有中间这一条线，对，中间这一条线呢、就倒水，把它倒到中间那一条线，再倒出那个粉，神奇的事情就会发生了，搅一搅它就会变好吃。
这位人客，请问你是要喝酱油的汤底，还是就是酱油的汤底？因为我们只有这个选项。接下来是面条，一样，这边里面有白白的一条线，你一样把水倒到那一条线。哇，好，接下来神奇的事情要发生了，我们要倒下去了。啊，酷，好酷，好酷，好酷！刚到水里，然后就变黄色了，白是白粉，现在变黄粉。哎，我有。喂，我变成是好像蛋黄哦，哇，超像蛋黄的。接下来拿出那个神奇的袋子，面条是不是细细一条一条的？所以就是要靠着那袋子挤出一条一条的东西，把它倒进去喽。这样好像美乃滋哦，我以前在早餐店打过工，美乃滋就是这样。美乃滋真的很好吃哎，虽然热量很高，可是好好吃哦。我倒进去。好，那我们已经快速进入了这个神奇的袋子。然后我们刚才不是有那个花轮吗？就是我们要忘记它。可以用叉子丢起来，丢起来，丢起来，哎，它就会有一个凹陷，是给你放蛋黄的地方，哈。哦，给我蛋黄，另外一个花轮，不是花轮，这个是鱼板，这个我可以用猪肉馅来做，这样就颜色更丰富。猪肉馅撒在上面。好，我们现在有猪肉馅加上我们的黄色的酱，好，我们的鱼板也完成了，耶！下一个就是重要时刻，拉面的面条 ，Q 弹绝妙的口感，我们的拉面即将由可可师傅制作完成了。先拿出你刚刚做的黑酱油汤底，还有你的面条，用力的挤。在里面凝结了，变成一条一条的。哇，我挤到满手都是那样的，一条一条的，太大坨了。好，假装已经完成了。OK， 叉子按你的面条。哇，好可爱，好难看。对，好，我们再倒入我们准备好的碗。哦，刚才不是还有蛋吗？就把蛋放上去，这样子人家才不会说你是黑心商人。太阳饼里面没有太阳。花轮也放上去，耶，完成了，完成了。台湾的好吃水饺加上我们日本的著名的拉面，完成了。好了，我们有可爱的拉面以及可爱的水饺。那我们这一次可可厨房成功。其实这治愈果子做完是可以吃的，可是因为我自己不敢吃，所以状况就是这样子。期待下回合的可可厨房，我们下次见。Under the ghost of my song